上帝恩待我们，直从去年7月5号我们回来这里敬拜神，直到现在，上帝保护我们的安全。我们很感谢主的恩典，赐给我们一个地方，我们可以相隔6次。还有，我们还记得，我们还是要戴这个口罩，然后为自己、为其他人安全一点。呀，我们很高兴，今天我们有童先生，还有哈先生，还有王先生，他们三位在那边，希望他们能够听得懂我的普通话。昨天我下午来这里办一点事情，在图书馆那边呢，有这个有人喊叫，有这个示威，就是为着这个他欺负我这件事情，还有好多警察、公安，还有他们的铁马围着图书馆那一带，那个 Main Street 那边。讲到他欺负我，这是我从香港长大，小孩子的时候就会喊的，所以我可以说我是一辈子从喊叫他欺负我长大的，所以我很理解这种心情。今天再一次跟各位一起来分享圣经里面的真理。上一次呢，旧金山那边有一个75岁的妇人喊叫他欺负我，他非常幸运，就是根据我的理解，他非常幸运能打回去。75岁一个妇人没有吓到脚都软了，躺在那里任人家踢，他会打回去，还有路人警察来帮助他。他也是很幸运能够打伤那个欺负他的人，这是我们全世界最开心的一件事情，看见欺负人的人反而给人家打，而且那个人呢还需要被抬去救伤车，然后到医院去。我们看见欺负人很伤心很生气，我们看见 被欺负人能够打回去，我会觉得很高兴有人能够惩罚这些坏人。还有他也是 很幸运给他打一拳跌倒在地上，那个地上呢恰恰有一块木头，而且合乎他用，这很难得的，这是最好的机会。你可以说这是他的天使，跌倒的地方恰恰有一块木头，而且合乎他用，然后就他拿来用，就把他打伤了。他很，所以我这里一连有4个，他很幸运。这个39岁的白人呢，害怕了，应该是，照我的经验，还有他没有带杀人的武器。如果他带杀人的武器，也非常危险。这百人呢、百种人呢，能够他拳头是有力量的，他能够打到他的左边眼睛，左边眼睛肿到差不多看不见，就是照报道的，我亲自没有看见，看见那个相片，但是呢没有看见他打到什么程度，是这种形容。希望他的家呢没有好多钱，银行户口也没有很多钱，因为他打回去了，而且把人家打伤，受伤到要抬去医院，所以要很多钱要赔的。因为医药钱、医生的钱，还有救伤车的钱，全世界是钱钱钱钱 ，OK， 你一动就钱钱钱，明白？这个钱那个钱都是钱。
这位打他的人呢还可以告回去，告他打他，他可能这一辈子麻烦。三十几四十年前在这里有发生，我不讲那个故事了，就打人打回去，人家打你你打回去，打伤他，法庭还要告你赔他的医药，还要养他一生，是吧？一辈子你的薪水要跟他分，因为他现在给你打了，他不能工作，他不够健康去工作上班，所以他的生活费要从你的薪水里面扣出来，一辈子养他，是有这个事情。OK， 在纽约这里，就在我们纽约这里，地铁那里发生。你能说世界能够这样不公平吗？是的，在美国这里是现实的生活，上帝恩待我，我一辈子讲就是现实，现实圣经真理，圣经真理配合我看见经验过的现实。纽约市体的警察也说了，你不要打回去，如果你打回去啊，人家要打你欺负你，你就让他打，若是你打回去把人打伤了，警察要抓你。 OK， 当然那个要抬去医院，但是你要抓你，这是纽约警察说的。他当然这个是阿婆，75岁的阿婆，他在 San Francisco 旧金山，他不在纽约市里，在纽约市里警察连他也要抓，这是现实。 OK， 是的，人欺负你，你要请那些打你的人去茶楼那里喝茶，然后感谢他，你没有把我打死。所以这个世界是变成这样的。 OK， 我一辈子传道人就碰见这种事情，人家欺负你打你，你还要谢谢他，你没有把我打死，我还要请你喝茶。王弟兄，希望你不要碰到啊，碰到很难搞。美国不是基督教的国家吗？那再一次讲清楚，基督教不信耶稣的，全天下所有基督教都不是信耶稣的，要搞这个要搞清楚。但是呢，我搞一辈子都搞不清楚，因为全世界已经在个圈套里面，魔鬼撒旦的圈套里面，他们都以为信耶稣就是基督教。我常常喜欢讲有一个很有权力的牧师在中国那边告诉我，有一个乡下的妇人，宾馆那边招待员台前登记那个小姐，她写她的收条，公鸡母鸡的鸡都会叫的叫 ，OK， 他叫鸡都叫，就公鸡母鸡的 ，OK， 那个鸡鸡都叫，我一辈子都记得。现在全世界鸡都叫，都是公鸡母鸡的鸡，他们不信耶稣的。你找到一个信耶稣的，我请你喝茶，任凭你点 ，OK。你点鲍鱼我也请你，如果你找到一个基督教人是信耶稣的，欢迎你来告诉我。现在上网了 ，OK， 上网上全世界有任何人找这个基督教人信耶稣，告诉我，我就当面打开圣经，然后问他几个，你立刻会明白。耶稣说不要抵抗。他英文是 resist， 抵抗，恶人。若有人打你的右脸，左脸也转过来由他打。
信耶稣的人，耶稣说你们要什么，人家打你右边的脸，就要转过来请你连这边也打啊。这是马太五章三十九节，马太五章三十九节是这样记载的。所以我们只需要躲开用左手的人啊，这个百一种人呢，是他是用右手的，因为什么？他打他左脸啊，在上片我看的是左脸的眼睛打肿了，所以他是用右手的，不是用左手，他不是打右脸，他是打左脸。所以打回去是可以的，因为耶稣说打你的右脸，你就连左脸给他打。他这一次呢，不是打右脸，他是打什么？他是打左脸，所以打回去是可以的啊。你们听清楚啊，需要我这个头脑啊，上帝恩待我，我会解释也明白很清楚。有人笑我，我以前没有传道是教数学的，我用数学逻辑，也是说有人打你的右脸，转过来给他打左脸，这一次他打的是左脸不是右脸。还有要确实知道打的是右边的脸，就要转过来给他打左脸，这圣经记载清清楚楚。根据我的经验，这个白种人呢也不是恶人，因为耶稣说不要抵抗恶人，这个人呢不够恶，如果他够恶呢，他只是个坏蛋，他不够恶，所以可以打回去，因为他不是恶人，他只是坏蛋。真的恶的百人呢，他会趁着他跌下去的时候整个跳起来，两脚就撞到他身上，所有骨头都把他撞碎，他根本没有机会起来。他叫李斌，我连这个也会形容，还有英文也会形容，很清楚。这个北种人呢不算恶，他只是坏。打了人以后，打了人一拳以后，他怕到给一个七十五岁的女人打到他受伤。恶人有没有搞错啊？恶人是这样的恶啊，这不是恶。恶人你七十五岁，他三十九岁，怎么能够打得过他呢？怎么有可能把他打得受伤受伤呢？他只需要跳起来，整个压在他身上，他所有的肋骨都断掉，我告诉你。所以他能够起来打回去，而且打伤他，他们要把他抬上救伤车啊，去医院。他立刻成为旧金山的英雄人物。我上一次讲了，两天以后他网上的故事22.2万人看。我的讲章上网了，一年都没有很多的一年都没有100人看，他两天就22.2万。哎，王弟兄多棒啊！啊，他的故事这么多人听，连我今天也在讲他的故事。想到75年前，我今年是81，75年就是6岁，我会算。我在香港生受的，亲身受的。我是一个很小又瘦的又弱的小孩。我那个时候在香港，75年前，又瘦又弱。我受欺负，我也喊叫，他欺负我，很多时候没有人帮我。我不晓得喊了多少次，没有人帮我。欺负呢是很难受的，但是全世界都有，
到处都有，有钱的人有有钱人的方法，街边的人有街边的算法，甚至那些 无家可归的也有他的办法，就是有这些坏蛋，他们要欺负人，甚至那些逃难的已经因为战争逃难，还是有人要组织起来去欺负人。世界就是这样，全天下都有，到处都有，只是你看见多少。那现在你就知道，全世界到处都有，别人欺负，别人欺负都看见。那前几天呢，波兰那边不是吗？波兰那边也有一对夫妻，中国人，买了菜回家，在路上就有人要打他们。恰恰有一个 John Chen， 他叫 John Chen， 也是叫陈佑汉 ，CHEN， 陈佑汉看见来帮助他。陈佑汉，谢谢你啊。然后呢，不够他打。恰恰有一个 Tommy Lau LAU， 麻烦了，雷永华演的 ，OK，LAU， Tommy Lau， 他开公车的，经过恰恰经过下来帮助他，所以两个打他一个，把他打跑了。唉，这个 John Chen 呢，应该来这里，我教他两招。你对这些恶人呢，不是这样对付法的。你大声喊，叫他停止，然后盯着他。我今天不教你怎么搞 ，OK？ 这些不算是恶人，欺负人是非常难受的一件事情。但是全世界都有，那怎么搞呢？所以突然间我醒悟。创世纪第四章就有了，更强大的兄长该隐欺负他的弟弟亚伯，把他杀了。这是第一章，天下人被欺负，而且是他亲生的哥哥欺负他，把他杀了。他的血呢，他还来不及，也没有人可以喊，要喊叫他欺负我，没有人在那里帮他，所以死掉了，埋葬了，他的血从地上地土向神喊叫，所以他的喊叫呢是在地土，他的血喊叫他欺负我。2000年前犹太人欺负耶稣与所有他的门徒，这是全天下读圣经的人都知道，犹太人欺负耶稣，不讲正义，不讲道理，只讲武力，自己没有武力可以杀人，他要借罗马帝国官员来杀他，还有他的门徒，全天下自古以来都有他欺负我的事，全天下都有。500年前，天主教屠杀基督教会的人，历史记载的全天下普通信息、普通消息，大家都知道。500年前，欧洲的天主教屠杀基督教的人。所以你要醒悟，观看全世界哪一个角落，从最贫穷的角落到最高级的有钱人的地方，欺负人到处都有。所以你要看每全世界每一个角落都有人受欺负，百人也欺负百人的，他不是单单欺负中国人、黑人或者任何人，黑人也欺负自己黑人的，
还有我们中国人也欺负中国人的。我75年前在香港是谁欺负我啊？中国人，你知道吗，杨教授？这香港的中国人欺负我。OK， 后来我读书长大了，反而那些英国统治者的警官帮助我。中国人欺负中国人，还有在我们这一区 Flushing 这一区，我来了46年了，所有人都要欺负中国人，日本人要欺负中国人，韩国人要欺负中国人，西班牙人要欺负中国人，黑人要欺负中国人，白种人要欺负中国人，因为中国人是出名东亚的病夫，全世界人最好欺负的人。这是我一生的经验。OK， 所以没有人能够给我变，我就讲现实亲身的经验。所以年纪大了就有这个好处，有圣经真理，有亲眼看见的经验。很可怜，我在香港的经验是中国人欺负中国人，他不敢欺负英国人，我没有看见中国人胆敢欺负英国人。 OK， 但是呢，我看见我深受，自己就受到中国人欺负我，强大的欺负弱小的，这句话是我一辈子的真理，没有人能够变的。强大的个子大的拳头硬的，我讲拳头硬不是拳头大，有些拳头大是软的。 OK， 拳头不单只要大还要够硬，欺负那些弱的小的。我恰恰七十五年前就是弱小，所以是最好欺负的。你找不到有一个地方没有人受欺负，你找到，我祝福你，感谢主的恩典，有一个地方没有人受欺负。但是欺负人是到处有的，我保证你找到。有人能够在这个世界找到一个地方没有人受欺负吗？你找不到，我保证你找不到。就是在我们这里小地区小范围也已经有好多，所以我们不要骂任何国家，也不要骂任何民族，只能骂你自己，每一个人自己。我60几年前50几年前开始在香港传福音的时候，就有人告诉我，你信这个洋教，信这个耶稣，读圣经不如信我们的西游记。就是因为我传福音是因为被人家受欺负的痛苦，我要帮助自己不受欺负，也帮助那些受欺负的不受欺负，也帮助那些去欺负人的人不要再欺负人。我传福音长大了，我传福音，我就要世界上没有人受欺负，也没有人被人家欺负。但是这个人说他传西游记更好，我说若你以为传西游记可以帮助减少这些欺负的灾难，你就要去传你的西游记。所以你传你的西游记，我传我的圣经，我们大家一起改造这个世界。但是呢，他不搞。
那个时候我在这个杂志上面跟他辩论，那个主编来找我，他说他不跟你辩了。我说他去搞什么？他说他去澳大利亚那边做生意。啊，这种人要骂，他知道有方法可以帮助世界上的人不被欺负，或者最少减少被欺负。他不搞，他去赚钱，我传福音。所以要骂，如果要骂人呢，不要怪其他人，怪我们自己，没有错，怪你自己，全是因为你不是基督教会的一个，传天下清清楚。如果你要世界少一点，或者没有人受欺负，没有人去欺负人，只有一个方法，基督教会成立，你要成立基督的教会。所以我在香港传福音50多年前，几年我们有7个地方，这里有基督教会，那里有基督，那里有基督教会，有7个地方有基督的教会，全天下都有基督的教会。你没有在那个教，你没有在基督教会里面，所以你没有去叫那个白种人成为基督教会的人。如果 San Francisco 这个白种人有人压着他去成为基督教会的人，这个阿婆75岁的就不会受他欺负。是我的福气，我找到基督的教会，而且成为传道人，恰恰好是我的时间，现在已经不对了。如果现在我要传道，我不传了。 OK， 我是恰恰上帝恩待我，在恰恰好的时间段里面做传道人。我们基督的教会呢，是彼此相爱，彼此帮助。我们这里没有牛，他英文非常好， bull 是牛，能够宰来做 steak 的牛啊， bulls all human， 我没有牛，我们都是人。 OK， 我们基督教会呢没有牛，都是人，所以没有人被欺负，人不欺负人了。他们英文是非常好用，他叫布里，他叫 BULL， 是来宰来吃的牛。 OK， 叫布里。 OK， 所以我来讲这个道理是最好的，因为天下没有人，很少，我没有看见有人能够这样用布里。 OK， 他们都是牛，我们是人。我有福气在恰恰好的时间，在香港还有在美国成为基督教会的传福音的人。我的卡片是印作 Evangelist Church of Christ， 基督教会的传道人。人与请所有的人，我碰见的还有警察，在香港最好帮我忙的是英国的警官。英国人在香港都不做警察的，都是警察上面那个 OK 警官都在我这边。香港如果有什么地，有什么地方有什么事情发生，有人打架什么事情呢，如果我看见的那个警察就来问我就行了，就可以定案了。我说是这样这样这样，那个警察就照抄就行了。上帝恩待我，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我就有这个信心，有这个胆量，看见任何地方任何人打架或者是欺负，我可以告诉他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你们不可以打架，你们都要停止回去。上了恩待我，他们都听话。在美国这边，就是在这一区，
都听话。OK， 在香港他们也听我话，所以我自从成为基督教会传道人呢，非常有福气，我救了好多人。我告诉他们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他们都尊敬我。我是基督教会传道人，全天下都要尊敬。不是因为我，是因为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全天下都必须尊敬。在我这一代传道的时间就是这样。有一次最精彩的就是在 Sofia 热红里面那边附近 ，OK， 十七街那里，两班人呢、啊。哎，杨教授，是两班人啊，十几个啊，加起来，在那用棍子在那打架。我刚刚开车经过，是晚上的时候，我就叫我太太，喂，我说太太，你坐这里，不要出来啊，我要去叫他们停止，不可以打架。我太太告诉我，啊，吓得，我就停车出去，我走近一点，我就喊叫停止。他们停止，然后我再走近一点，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你们不可以在这里打架，大家回家去。有一个站在我前面，拿着棍子停在那看着我，他一迟疑，我立刻那个棍子就到我手中，我说回去了。立刻散掉，他们都回去，十几个我也不怕的。你要记得，这些盗贼啊，你不怕是他怕啊，所以千万不要怕。你不怕的时候，就是他怕的时候了。OK， 上帝恩待我，他们都听。我看见小孩子看见好多，特别什么中国人小孩子被欺负，我只需要走近一点，然后告诉他，叫那个牛，你停止，不可以欺负他。通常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我先告诉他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啊，看着我的卡片，看清楚了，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你不可以欺负他。他们都走了，他们都停止，上来恩待我，我做了好几件。只有一次，有个理由，不关你事。我说，我告诉你，我是基督教的传道人，你欺负他，就是我要管的事，因为我是基督教的传道人。你欺负他就是我的事，明白吗？我盯住他，明白吗？ Church of Christ preacher you stop go home， 我是 Church of Christ preacher， this is my business you stop。 他还盯着我走近一点，啪，他就走掉了。上帝恩待我，天天你个子够大啊，有人欺负你不要怕，你站在那里盯着他，平视，180度都看见，盯着他就行了。走近一点，上帝恩待我。是我的福气，60年来没有一次有人要给我打架，我天天祷告，天父啊，求你怜悯，拯救我脱离罪恶试探，叫我不要需要跟人家打架。上帝听我的祷告，所以特别把它放大出来。My prayers answered，
六十年没有人给我打架，我也六十年不需要打人，我只需要告诉他我是基督教会传道人。就是这里有一次我差不多要杀人了，幸亏他的同党喊叫 Crazy Joe， 那个我要杀的人是 Crazy Joe， Run， 他叫他 Run， He's going to kill you， 他大声喊出来，他赶快 Run， 上来恩待我六十年，恶人都要跑，这是我的福气，上帝保护我，我不需要跟人家打架，我只需要告诉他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他们都尊敬我。这里的警察也是在我这边，现在不是了，现在已经改变了。所以我常常说我感谢神的恩典，我在恰恰好的时候这一段时间里面做传道，如果现在我开始我不做了，我坦白告诉你，这个时代这个潮流，我很多时候就望着天父啊，为什么你造的人一定要越来越坏，怎么不能越来越好？这是我一辈子的痛苦，为什么神造的人要越来越坏，不能越来越好？那四十五年前三十年前这个警察都尊敬我，所有的人听见我是基督教的传道都尊敬我，现在不是了。 OK，这个时代变成这样，你要没有人受欺负吗？ Be inspired， 它英文很近的，很简单。 Be inspired， 我们中国人很难搞，领受神的感动，它英文两个字就行了。 Be inspired， 主的灵在我身上，因为他用高高我，教我传福音给贫穷的人，差遣我报告心碎的人 broken hearted， 我们中文没有翻译出来这一句 broken hearted， 心碎的人就是被欺负的时候你心碎了得到医治，被掳的得释放，瞎眼的得看见啊，这里来了，叫受欺压的人得自由，报告神悦纳的新年到了，上帝恩待我，这是我最新的发现，就是叫给欺负的人不生需要再被欺负，上帝恩待我们，安舒的日子就没有人受欺负的日子，你们当悔改归正，使你们的罪对涂抹，这样那安舒的日子从主面前来来到，是什么意思？看他英文的 NIV 这里又搞错了， NIV 这里 From the presence of the Lord， presence of the Lord， 小心这个 presence of the Lord 什么意思？耶稣帮，这是耶稣帮助人方法，在马太九章第十章耶稣帮助人方法，上帝恩待我，就是这些经文我决定要做传道，不是我没有本事，学习李斌去搞芯片哦，你早一点出生嘛，我们两个人一起搞芯片，帮助华为传基督的福音，到处出产基督的教会，这个方法是耶稣的方法，传基督福音，出产基督的教会，人都相信神的同在，神时时正在看着他们，在神的面前就是这个意思，当作在神面前所有的牛都会变成什么绵羊，
那些牛都会变绵羊，而且呢，没有人被欺负，也没有人去欺负人。传耶稣的福音 ，OK， 传耶稣的福音，叫全天下人都有基督的教会，叫我们大家都知道、相信、知道神与我们同在，天天看着我们，在神眼睛看着的时候，没有人敢欺负人，也没有人被欺负。赦了恩典，我找到这些好的经文，愿神赐福各位，好的记得，这是耶稣的方法，耶稣的方法。所以我这是我决定要传福音的最大的原因，这是耶稣的方法，传耶稣的福音，到处都有基督的教会，就没有人受欺负，因为我们需要神看着我们，照顾我们。神照顾了我60年，传福音，帮助了这么多的人，不受欺负。60年来，没有人跟我打架，因为我告诉他们我是基督教会的传道人，我们是基督教会的弟兄姐妹，没有人欺负的。受了恩待，谢谢各位，我们低头祷告。